大家好，好，开始。大家好，我是洪正，今天很开心可以在这里看到大家。好久不见，真的好久不见了。对啊，真的。刚才跟大家分享一下你入围的心情，到现在还没有。是啊，因为这次入围，其实到现在，今天已经要参加这个典礼了，还是有一点不敢相信自己入围。但是我觉得，这是一个很大的肯定和鼓励，那也就是证明了 HiFi 富大青春的团队很用心的在制作这本书，那希望今天可以把好成绩带回家。获知入围的第一刻的心情是什么？是怎么样？觉得说不上来，那个感觉就是因为当初是很多人从手机里面祝贺我，然后就说恭喜。之后就得知入围，然后就觉得很不真实。那当下蛮不真实。我当下其实是在医院做脚的检查，对，然后就觉得这一切很不真实，然后也很开心了、啊。所以是心情原本还很郁足，然后突然嗨起来吗？也没有郁足啦，虽然说我人在医院，但是就是其实就只是一个例行的检查追踪这样子。所以那有很担心脚的问题吗？走红毯前？走红毯前已经不担心了，因为最近的复原状况还 OK， 至少走起路来不会有那个火害，所以就是希望可以健康的走完，健康的走完，就不要有一些突发状况。可是前阵子好像因为受伤，就心情不太好，是不是？心情一开始当然是非常的不好，一开始，那后来也就是慢慢的。经过了一些治疗嘛，然后慢慢的跟医生还有家人来好好的面对这个困难。那其实现在心情很平静，也知道说这个伤其实算是一个礼物。礼物？对。为什么？因为会让你经过这些过程，然后去反省，或者是重新的思考一下自己之前到底都在干些什么事。那为什么会有这个伤？其实。我觉得里面有很多背后的意义，只是看你自己怎么去看待这件事情。就是给自己一个沉淀的机会，是吗？对啊。其实，在受伤之前，我因为那个时候是刚拍完 HiFi，然后那个时候是宣传期，我上了全部的宣传的媒体，都讲了一个愿望，是我很想休假。但没想到，就是用这种方式，让你只能够除了休息之外，不能做其他的事情。讲难听点是自找的啦，因为你自己要白目嘛，许这个愿，那就是给你开了一个这样的玩笑，这样子。那我觉得 OK 啊，现在慢慢越来越好，就希望能够快点的恢复到，不敢说以往的水准，至少要能够应付接下来工作的内容。对，最近也已经开始工作啦，就开始工作的心情是很兴奋的吗？开始工作的心情就是很珍惜，真的很珍惜，因为其实这个伤。老实讲是不太能够知道说未来的工作到底能不能够继续。对，那如果能够恢复到可以复工的状况，真的就是很珍惜很感谢。那状态怎么样呢？复工的状态？复工的状态其实还是多少会带给剧组一些困扰了，因为可能在工时上，或是可能在身体的能力上，那。可是剧组也是知道说我的状况这样，然后他们很礼遇我，很体谅我，让我可以顺利的完成拍摄。伙伴们看到你不是都很开心吗？伟静他们、啊，我其实我也很开心，因为我受伤的阶段，他们有陆续的来探望，但是那个状态还是比较悲伤的，就是觉得说啊，之前活蹦乱跳的人，然后现在坐在这里，好像什么都不能干这样。其实对他们对我来讲都是一种煎熬啊，那个探望的过程，因为大家都不希望会遇到这种事情。那你觉得 HiFi 里面啊，有哪一点哪一个表现是吸引评审注意的？你现在回想起来，我觉得是高中生吧。高中生？对，因为其实我入行到现在都是演高中生。
所以对于高中生揣摩高中生这一点，我是十分有自信的，得心应手就对了，就是一直演高中生啊，对啊。嗯，因为这是高中生比较不一样，有一些情绪上的发泄啊什么的。对对对，他是篮球队长嘛，其实跟我本人在 Special 这个团体里面当队长，某些部分蛮重叠的，那其实带入就比较轻松。那再加上里面的所有的，不管是球员、教练，然后还有校长，所有的资深演员，包括导演，整个剧组，里面的气氛就是让你觉得你根本就不需要花太多的力气，你就置身其中。嗯，所以其实能够有这么好的成绩，真的是大家一起共同努力的结果。那你今天准视帝的对手都非常的强，对。你有关注其他人的作品吗？有、哦、这是绝对要的。你觉得谁是你最大的对手，竞争对手？我觉得我在他们面前不能称作对手，因为他们都是很厉害的前辈。那这次能够跟他们一起入围，我觉得是评审给我的一个很大的肯定。嗯，我不敢去妄想去跟他们竞争些什么。那你有想好那个吗？上台的话要讲什么了吗？不是都说要说，我没想，但是态度上一定要表现得出我没有想好，然后一上台就啪啪啪啪啪啪啪讲很多，这还是有稍微想一下，是不是？嗯，我觉得如果我上去的话，我有想到大概要说些什么，但是具体的细节还没有整理好，因为包括现在整个心情还是很亢奋。嗯，走红毯前。对啊，有号召粉丝来那个助阵，是不是？有号召粉丝吗？有吧，我们有这种号召，对啊，粉丝的活动，现在很期待看到大家吧，也跟大家很久没有见面，对啊，很期待，很期待。然后得红毯第一帅吗？不可能啦，这么多帅哥，对不对？而且我也不是说是最帅的、啊。为什么粉丝心中你最帅啦、啊？是吗？你是说？是吗？以我的粉丝的角度来说吗？对啊。那是当然啦、啊，我在我粉丝的心中一定是。我在粉丝的心中的我一定是最帅的。嗯，好，要再跟大家打气。好，等等见。今天呢，我是来准备参加第52届的金钟颁奖典礼。那希望大家都可以帮我集气，然后让我们 High Five 自发青春这个团队可以拿到好成绩。好，加油。OK 。